哎，是哥莫拉怪兽，还有巨大的哥莫拉，还有迷你小哥莫拉，他们发现了一个哥莫拉的戒指石丸。打开来看看，这个戒指长什么样呢？有一个白色的糖果，还可以组装。组装好了，哇哦，哥莫拉被刻在了戒指上面。把糖果喂给变形车，哦，变形车变成了哥莫拉怪兽。哥莫拉准备回家，看到一个奇趣蛋，不好，是赛罗奥特曼。哦，哥莫拉被赛罗打成了变形蛋。哥莫拉怎么会变成一个蛋呢？哦，居然真的是哥莫拉变形蛋，太好玩了。小朋友们，哥莫拉的必杀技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听一下哥莫拉戒指的必杀音效。原来哥莫拉的戒指音效是这样的。哎，迷你的赛罗发现了一个盒玩，连无限赛罗也来了，还有可动人偶的无限赛罗，他们发现了一个奥特曼的手镯，打开来看看，他和哪位奥特曼长得很像呢？还可以组装起来。仔细看看，它和无限赛罗长得很像呢。把糖果给变形车，哇哦，变形车居然变成了赛罗奥特曼。哎，路上怎么会有一个红色的奇趣蛋？该不会是怪兽吧？哦，不好，是贝利亚，他要来抢无限赛罗的必杀手镯呢。无限赛罗想到可以利用手镯的力量变身。贝利亚发现手镯不见了，极限赛罗还变出了武器。原来手镯变成了武器，打败了贝利亚。没想到手镯这么厉害，哈哈，贝利亚居然变成了一个变形蛋。可是贝利亚是怎么变成一个蛋的呢？果然贝利亚可以变成一个变形蛋的大小，好神奇啊。来听听无限赛罗手镯的必杀音效。哇哦，发出的是紫色的光，好神秘的颜色啊。哎，这不是银河胜利奥特曼和赛文奥特曼吗？他们发现了两个奥特曼手镯，来看看。这个有绿色的水晶石，它还可以组装。这个和赛文长得好像啊，它是赛文手镯。再来看看这个，有蓝色的水晶和 V 字的形状，是银河胜利手镯呢。让我们来看看是不是一模一样呢？绿色的水晶石，还有赛文身上的花纹和头上的飞镖，还有蓝色的水晶和 V 字的形状。来听一下他们的必杀音效。
出的是蓝色的光。再来听听银河胜利奥特曼的。也是蓝色的光。那你们知道这里面的奥特曼哪位曾经打败过金古桥吗？记得给我留言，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